是，可是我想，不只是大学生面临的问题吧，可是理工生其实也面临这种问题。就好像，我哥哥他也是刚从理工学院毕业，然后他也是面临着找工作问题，而且有外来人才，他们可能是只有一个外国的一个学士文凭，而且这可能在雇主的方面所看的方面的话，可能这个学士文凭会比他的理工文凭看起来比较更重要，所以在这个方面他可能会比较吃亏一点，所以在还在找工作啊，所以想了解一下对于这些有什么执政党有什么政策？我看我们的政策是适度引进外劳，带来太多我们没办法吸收，抓得太紧，那我看我们会失去投资，反而减少了我们提供给新加坡人的就业机会，所以我不完全同意这个读者 Bernard Liang 的问题的前提。他前提是有了外来的人才，新加坡人的机会会减少了。我的态度是相反的，有了适度的外来人才，应该可以给新加坡人创造更多的就业机会。因为一个外来，就是说一个企业家到新加坡来，他设立一个公司，他不可能完全聘请外国工人嘛，必须有某个成分的新加坡工人、新加坡的专业人士、新加坡的理工生。我们这里呢，就有一位外来人才成为的企业家哈，陈丽。陈丽进来了新加坡20多年哈。刚刚在一直听，就是说好像新加坡人对我们都是有一个屏蔽的这种，好像我们外来的是挤了你们的工作，哎呀啊，这个车啊又变成很挤了什么？我们外来的可能是对你的这个经济发展的方面，可能也是有所贡献，比如说就是我的感觉就是可能是大学里面或者研究所里面可能有外来的人才，有很多可能支撑了这边的研究，可能在从侧面的方面可能也提升了这个新加坡的这个很大的这个知名度。总理有没有想过说如何把这个外来人才要留下来？其实外面的世界是变化的比较大的，可能他们会回流，可能他们会回到自己的家乡，也有可能。有没有说这些人是人才来的？有没有这种计划说更好的是把这个人才能够留下来？当然我们就是希望一部分我们引进的外劳人数比较多，可是吸收成移民的人数就比较少，所以我们当然希望外劳之中素质最高的、最能够融洽进入我们的社会的会留下来乐地生根，成为新加坡人。这些一方面是我们做的工作，一方面是我们基层里的活动和联络，但另一方面也是这些外劳或者新移民的认同感和他们的归属感。要把他们的归属感从他们原来的家乡移到新加坡来，我看有一段过程。陈女士在新加坡也已经很多年了吧？对，但是要想啊，就是当然第一代是比较难，那下一代可能互相之间可能大家都有一点看法，可是下一代，就比如说我的小孩，他肯定都是认同新加坡的，他反而比较，我是从中国过来，他反而比较不了解中国，第二代已经是可能就适应了，所以我想这个不用放弃。所以我看第二代如果他们去赴国民服役的话，就完全是新加坡人了。是，我的小孩老大就已经赴国民服役了。陈丽，你不需要这种感觉，因为你是新移民，我呢是老移民。怎么讲呢？因为我祖母、我父亲是从中国过来的。所以这个新移民跟老移民之间总是一段磨合的时期，过了这个磨合时期，大家就融合这一体了。我也看过，第二代呢是，比如说有一回我搭飞机到厦门，坐我旁边是在新加坡生活蛮久的一个年轻女孩子，也拿了政府的奖学金。可是因为她看到我父母亲的移动性原来是这么强、这么高的，那她也觉得可能新加坡也只不过是个踏板，有很好的机会可以让她训练更好的英文水平。可是她最终的目的地也许不是新加坡，可能是美国，可能是英国。我看有一部分移民会有这样的考虑和思想，但是我们应该看整体来说，如果你得到100个新移民，有几个最终会留下来，有几个最终会移到其他国家去。我们有这样的数字吗？我们有一些初步的数字，但是我看时间还不够长，要再等5年10年的时间，我们才能够真正清楚他们有没有留下来，而他们的孩子最后去了哪里。
好啊，我们在谈了这么多的社会课题之后呢，下一节回来呢，我们即将进入呢政治课题的讨论呢。有观众呢就提到了建立类似两党制、废除集选区的制度可不可行？商业资讯过后呢，我们再继续讨论。再回到我问总理节目的讨论现场，虽然大选的日期呢至今还是个谜，各政党的候选人呢陆陆续续已经曝光了，我们呢也接到了不少跟大选相关的课题，其中呢针对两党制，一名叫做 Able 的观众呢他这么说，香港和台湾呢都有出现两个阵营，那么他们并没有吓跑外来投资和人才，也没有影响效率和发展，其实呢他们的拼搏精神还在我们新加坡人之上，速度也比我们快，我们真的有比别人好吗？针对这个课题呢，蔡医师，你有什么要特别问总理的？因为您是搞基层的哈。我想举一个我碰到一个台湾的一个德式师傅的谈话，刚好我是这两天才从台湾回来。这位德式师傅他说，原本是希望支持某一个阵营啊，能够让台湾更好。但是十年后他发现呢并没有好，反而更坏，所以现在他感觉到非常的心痛，因为在这两党制之后呢，他觉得台湾人似乎已经分裂成两大阵营，彼此之间呢已经这种产生很大的隔膜。那么我们也看到这个泰国也有所谓的红色跟黄色的啊的两大派别，那么新加坡是这么一个小国，我们如何看待所谓的两党制？会不会出现两党制之后，有一天也会像台湾或者泰国这样，出现人民之间的分裂？如果有的话，会是哪一方面的？请问总理。我看这个问题是很有趣的问题。香港跟台湾的确是两党，甚至很多党争聘的一个环境。可是至于是好是坏，这个是见仁见智的问题。西方的媒体或者西方一些理想家，他们说这个是非常理想的民主的制度。可是你问台湾人，他们满意不满意台湾的情况？我看不管他是蓝的或者是绿的，他们都觉得台湾变成一个泛政治化，是非常裂痕非常深的一个社会。香港也是相当政治化的社会，但是香港我看你问选民，香港人民他们满意不满意香港情况，大家都会觉得这个政府什么事情都做不到，有很多牢骚。所以我想我们要了解其他国家的情形，但是我们更要了解新加坡跟其他国家相比，其实我们不一定是样样做得好，但是总的来说要非常仔细考虑如何改善我们的制度。因为观众询问呢，他发简讯来问，总理有没有考虑过废除集选区的制度？没有，很简单，没有。一个很基本的理由就是集选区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存在一个很重要原因，就是确保我们国会里绝对维持一个最低数目制的，最少会有一些少数民族的国会议员。这个是非常重要的考虑。我们是一个多元种族、多元宗教的国家。如果我们没有这个制度的话，我看这个多元种族的国会就会受到威胁了。总理会考虑废除选举这样子的一个制度吗？选举？对，不需要大选。绝对不可以，绝对不可以。你看中国跟新加坡的不同，新加坡不是一党制。中国新加坡是一个多党并存的制度，而人民行动党可能势力比较大，但是每五年人民行动党必须向选民交代，必须争取选民的支持，赢得选民的委托。因此每一位议员每一位党员都知道必须努力，我们是为人民服务的，我们不是当官的。
有很大的不同。我的感觉是执政党一直会把反对党当作是要颠覆整个制度，或者是就是刻意要说出一些反对的话。那也许那个观点是不是可以改变？例如我们现在有很和谐很包容的一个社会，那新加坡的凝聚力是非常强的。我们如果可以用一句话，取法乎上得乎其中，取法乎中得乎其下，我们往更好更高的目标去迈进的话，也许拥有两党制或是多党制会使得这个新加坡的一般人民有更多的参与感。我看如果你看世界上任何一个国家，你要有哪一个有这么理想一个两党或者多党制度，我看很难找得到。无论是美国或者是英国或者是日本或者是台湾或者是比利时，比利时现在已经是300多天没办法组成政府了，因为他们各党对峙僵持不下。所以新加坡能够跟他们完全不同吗？我看没这么简单。因为如果我们要实行两党轮替的制度，那这个制度的关键的一个内涵就是每一个政党都要争取当政的权利，反对党不可能说我帮忙行动党做得更好，因为他这样做换句话说是帮忙自己永远当反对党了。因为我的感觉是真会觉得两个孩子还属于不成熟的阶段，那比如说他们有不同意见的时候一定是吵架，能不能够去到一个更成熟已经成长你有一个例子，如果世界上有一个例子我们可以考虑。好，王老师有什么意见吗？我们是一个世俗的国家，一路来呢我们都是好不容易建立了一个种族和谐宗教宽容的一个社会。最近行动党推出24个新的这个候选人，他们的这个履历跟经历方面呢，我们看到很多都是有宗教信仰的，有特别是基督教比较多。新加坡政府就是国会或者内阁里边，如果这些宗教的这个国会议员或者是部长，对于一些时数的一些政策，会不会产生的影响的作用，或者是妨碍的作用？我看我们绝对不允许这样的事情发生。宗教信仰是个人的问题，各有各的看，各有各的宗教信仰，我们必须接受，必须尊敬。但是我们的制度是世俗化的，我们的原则是很严格的坚持，必须维持政教分离。所以不论谁是部长，谁是议员，我们都要维持这一点。我们绝对不允许任何一个部长或者议员或者公务员说因为他个人的价值观或者个人的宗教信仰而左右了政府的世俗的政策的方向。总理想请问，我们先让丽玲谈到这个候选人的素质。